我们一起来念，请。今天的讲题是我拒了我的约，请庄牧师来真道。兄弟大家平安。愿上帝平安常常甲恁三甲伫地，咱三同心来祈祷。做可能你只是安静阮的心来到你的面前，搁来一摆伫遮三脚息，特别对你的话会晓悟，对你的话会行达甲实践，对你的话会宣讲。甲分享，会当互更较侪人来归向你。做可能搁来一摆坚固阮对你的心，对你的信，互阮伫遮，伫即个新的一年，领受你更较大的稳定甲祝福。阮只是要对你的话，伫遮三甲是大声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嘿，姊妹大家平安。咱今日要举行团契会长的就任式。即个就任式对教会来讲是庄严，佮意义大，因为这代表教会要授权这个团契会长伫新的一年的中间所要扮演的角色，伫教会的发展是非常的重要。因为这个就任式对当事者来讲更加有重要的意义，因为伊要领受上帝所交托的责任。负起协助牧师、长老、执事推动着教会各种的事工，这个责任，当然伫时间甲精神的顶面所付出的，必定也真多。总是，咱只要心存基督的疼，用基督的心做心，伫生活、伫信仰、
中间伫遮来学习活出基督的疼，伫人甲人的关系中间来学习包容甲关怀，经历生命的成长，领受更较多、更较丰盛的恩典甲祝福。新的一年，咱先安讲读经本的进度已经来到出埃及记。上帝怎样带领以色列人离开迄个做奴才、做奴隶的埃及地咧？然后进入着老年甲密的地，即个就是迦南地。我相信这是咱非常熟的一段记事，兄弟姊妹。伫过去的一年，什么是你的埃及咧？你捌受到困迫无？也是错误的观念？也是无好的生活习惯，也是无妥当的人际关系咧。不管如何，遐个困迫拢会互你真艰苦，并且你也必须为着遐个错误来付出真大的代价。所以伫新的一年，你都要离开遐个困迫你、苦楚你，互你好像咧做白工的即个埃及地。你就要跟对上帝脚步，按照一个明确的方向，伫遮来前进。对，进入上帝为着你备办，会当互你的人生更较丰盛、充实、美好的迦南地。请问你准备好啊嘛？今仔日的圣经节出埃及记6章1节到11、13节，伫遮咧讲起一件非常重要的代志。对上帝甲以色列中间的约，而且圣经学者有讲，约这个观念，伫规本的圣经信息的中心，就是咧描述上帝甲伊的百姓，上帝甲世界，以及上帝甲万国万民的关系。简单来讲，约就是种约定较立的关系，譬如讲国甲国之间的盟约。公司甲员工之间即个工作的契约，公司甲公司之间即种合作的契约，以确定男女来讲夫妇关系的婚姻契约等等。咱的圣经有分做新约甲旧约，拢直接咧讲明约是描述人甲上帝的关系中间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伫旧约圣经的内面。上帝甲人立约，上出名的就是拿阿之约、亚伯拉罕之约、西奈之约，甲大卫之约。咱今日圣经有提到讲，上帝甲以色列人会做亚伯拉罕、以撒、雅各所立的约，所以伫遮牧师就简单伫遮来说明即个上帝甲亚伯拉罕的约。上帝伫遮咧呼召亚伯拉罕，就离开。本族、本地、老爸家，也是讲离开即个5年的时，捌对伊英文讲，要祝福互伊甲伊的后裔，并借着伊祝福互地上的万族。当时真无讲真明显的提起到即个约的关系，因为真正记载约的内容、仪式甲记号，是伫创世纪15章，甲创世纪17章的顶面。而这个约，互亚伯拉罕的信心渐渐伫遐来成长。伊本来掠做要承受伊产业的人，是伊的奴仆。创世纪15章2节，检在是伊的帖客家所生的囝以实玛利。创世纪17章18节，创世，咱只来看用上帝伫伊安那100岁时。上帝伫伊100岁时啊，互伊对已经断绝生育的妇人人撒拉得到一个囝。咱想一个100岁人会生囝吼，这一个真特别。所以伫即个项事的顶面，互阿伯咱体验着上帝，实在是真正互人对死啊那国活，互无变成有的上帝。上帝应允亚伯拉罕讲，伊的后裔要像天顶的什么？星、海边的山、
遐尼多，因要出来及入迦南，得到应允的地。更加重要的，就是因甲上帝即个特别的关系。上帝要做因的上帝，因要做上帝的百姓。所以当上帝甲亚伯拉罕立约的时，上帝对亚伯拉罕提出一个要求，就是爱亚伯拉罕伫伊的面前做一个行做完全的人。这一项极权的要求，兄姊妹，试想看卖啊！要伫人的面前做一个行做完全的人，就已经啊呐，真无简单啊！放伫上帝面前咧。不过伫遮提到这项要求之前，上帝只宣讲讲啊呐，我是全能的上帝。确实，因为伫人所袂当的，伫上帝的面前凡事拢会。只有全能的上帝，才会当互亚伯拉罕做一个行做完全的人。亚伯拉罕所要做，就是凭着信心，全心全意的信靠、信赖、仰望这位伊所信的上帝。所以新的一年的开始，咱爱学习亲像亚伯拉罕共样。虽然知影咱本身也有真侪软弱、欠缺较无靠，总是咱会当直接来克服伊。当咱伫上帝面前啊呐，立约、立志，无论顺境逆境，咱爱凭着信心，全心全意的信靠、仰望上帝。所以咱伫遮会求主帮助咱，咱都爱凭着信心，互上帝来改变咱、引带咱，伫上帝面前做一个行做完全的人。兄姊妹，伫遮即个约，是指立约的双方面拢爱遵守某一寡约定。极大的问题是，咱的上帝是愿意甲人立约的上帝，并且上帝永远是袂背约的。伊是一位守约、佮信实的上帝。这对咱来讲是一个真大的福音。兄姊妹，现今的世代是一个互人非常无安全感的时代，尤其咱知影这个人工的智慧 AI 伫遮来发明，所以互这个诈骗集团会当用高端的技术来欺骗人。所以，佫看起来佫非常的真，所讲的话敢若真的共款，所以互人伫遮呐产生非常大佫强的恐慌，也对人甲人之间产生侪谣言对立。什么真实、通信任的，咱毋知影。兄姊妹，人的心的安全感是建立伫真实、稳定、通信赖的关系顶面。也因为安尼使上帝约对咱来讲，更加重要的意义，就是伫遮，咱要来三甲分享一位圣学者的观点。这个圣学者伊遮指出，讲约，迄面上帝呐主动的关怀。所以咱高级的现代人，伫遮呐，伫遮面临侪压力甲挫折的时，上恶的忍受的，也毋是压力本身，你是安那无人关怀，无人关怀。所以上帝主动直接邀请人，这个表示伊关心，伊愿意介入，参与伫咱生活中的喜怒哀乐、冷暖痛苦。这就是道成肉体耶稣基督所带咱的信息。第二项，约。迄面上帝无变换的听，约迄面上帝无变换的听。虽然人会失信，总是上帝依然是通信的。第三，约迄面上帝对人的心意，约的内容已经像上帝安那爱人伫生活中应该怎样行，表达得非常的清楚，互人呐。有路伫遐会当来遵行、来行达，这是第三项。第四项，约
迄面上帝继续伊创造的时间。对圣经逐个时代，即个约，互咱看到上帝继续伊创造的工程，伊不断甲逐时代的人立约，就是伫全部5万的环境下面，伊也是会当安那起死回生，因为创造主上帝，伊也是咱的5万，也是咱10万中的上大的帮赞。这兄姊妹，试想看卖啊！这个创造宇宙万物的上帝，既然甲愿意甲这个卑微的人啊，伫遐立约，因为上帝知影人是安那，人是非常的软正的。像我拄着挫折打击，就伫遐累志，伫遐失志，伫遐灰心。因此，借着咱这个安那立约的这个关系，互咱有教育什么？安全感，互咱的心内有安那有底气，互咱会当安那会当甲全能的上帝伫安那白做伙三较斗阵。嘿，即个牧师伫遮搁再讲一摆，甲上帝立约真重要，与上帝立约这是非常重要的。伊即个约，互咱甲上帝当白斗阵，对甲上帝三较伫地有约。你就知影，你并不是个孤孤单单的一个人。上帝借着约，甲你白做伙，永远甲你三角伫地。安尼是，你就知影，无论你什么款的环境中间，你拢毋免惊。就是面对死命的山谷，迄般样的艰难环境，也拢毋免惊，因为你毋是安那孤单一人，有上帝。要陪你伫遐来行，你失恋，你失业，你工作顶面有恶伫担当的事，毋免惊，上帝伫遐陪你。你破病，你要开刀，毋免惊，上帝要陪你。上帝要甲伊立约的人白斗阵，一生一世，伊的挚爱永远袂离开你。兄弟姊妹，当咱知影有一个安全可靠、值得信赖的上帝通倚靠，咱必定咱看见咱的未来真正光明佮美好。总是咱这个甲上帝立约的人，也同款安怎爱守约，对真心、真性、真力、尽咱的本分，我是上帝所期待、欢喜的每一日。安尼看起来，约毋是约束，约是安那？稳定，约毋是条文，是活跳跳的关系，活跳跳的生活。无限的上帝创造宇宙万物的主宰，透过耶稣基督呼召人，伊伫遐等待，伫遐呐等待人愿意甲伊立约，活出上实美好、佮有价值的人生。请问，你愿意和上帝来守护你吗？你愿意甲上帝直接立永远的约吗？出埃及记6章第1节，耶和华对摩西讲：“我所要行伫法老的，当你要看见，因为用权能的手，伊要准因去；佮用权能的手，伊要赶因出伊的地。”兄弟姊妹，咱会当脱离这个魔鬼撒旦的捆绑限制，并毋是讲咱的能力有够强、有够有力、有够硬，会当来抗拒这个魔鬼撒旦的诱惑甲黑暗的关系。其实咱会知影，咱毋是上帝恩典，咱着早早伫家己的软正、软弱的中间，伫遐来灭亡。所以咱只爱求上帝帮助咱，勇敢的面对家己的软正、软弱，时刻的求上帝甲咱三角伫地，才会当互魔鬼的溃烂伫咱的心上无能为力。爱记咧，只有坚信倚靠上帝，才会当赢过家己扑扑扑朔的歹脾气，也是软弱，也是过头骄傲的个性，以及环境种种的艰难的考验，互咱家己会当成做生命的得胜者。出来记6
6章20甲50，上帝阁对摩西讲：“我就是耶和华，我的名做全能的上帝。”出现伫亚伯拉罕、以撒、雅各，总是我的名做耶和华。我袂有互因捌我阁甲因立我坚固的约，要将因所出外的迦南地赏赐因，就是因脚骹的地。我也听见以色列人嘻嘻喘，就是安那埃及夺因做苦工，我也纪念我的约。伫这段圣经节的中间，上帝只大声介绍伊家己讲。伊是耶和华，耶和华的意思是啥物？自有应有的上帝。这位自有应有的上帝，就是连串过去、现在、甲未来，永远拢存在、永远的上帝。嘿，姊妹，上帝为什么这么刻意的介绍伊家己是自有应有、永远的上帝呢？因为有真侪时阵，咱只敢安那听见、听讲。只敢伫文理财物的顶顶的客观的真理顶面认捌伊，却安那将袂甲伊建立真实的关系，也无经验着伊同在甲帮助。当时以色列人因寄居伫埃及地400年久，伫这400年久，因的生活原本是非常的舒适，舒适甲连祖先的上帝安那拢袂记哩啊！总是今仔日拄着困难，互埃及人压迫，诚做奴才，日子过甲非常的艰苦，是阁遭着埃及人要杀以色列人查甫婴，即种要灭族的灾害，因即个时才想起那，想起需要帮助，就伫遐呼求，总是因也无捌迄位上帝，所以伫遮看见上帝遮那。家己自我介绍，只要讲伊就是前亚伯拉罕、以撒、雅各显现的上帝。这表示伊毋是安那忽然间走出来，表示安那伊是甲因有啥物有关系、有缘缘的，捌甲因安那会祖先立过约的上帝。上帝甲亚伯拉罕、以撒、雅各所立的约，其中有一项。就是要将因捌寄居的地，在倒位迦南地，赏赐予因的子孙。虽然寄居伫埃及地已经400年久的以色列人，早就袂记得这件代志，总是上帝还阁会记哩。现在伊要帮助因来实践这个约，所以咱来感谢上帝，伊是一位守约。够主爱上帝，伊知影咱生活的苦情，伊也直接听叹咱痛苦的哀声。伊记得咱所立的约，时到，伊必定要帮助咱。出来记6章60到80，所以你着甲以色列人讲：我是耶和华，我要对埃及人所互恁的担的重担带恁出来。我要叫恁脱离因所互恁的苦工，互恁做的苦工，我也要用伸出的手甲大的审判救赎恁。我也要掠恁做我的百姓，我也要做恁的上帝。恁要知我是耶和华恁的上帝，是对埃及人所互恁担的重担带恁出来。我就抓永远要互亚伯拉罕、以撒、雅各迄个地。我要带恁入去遐，将迄个地赏赐恁做业。我是耶和华。嘿，姊妹，上帝只命令摩西去向以色列人讲，伊就是因列祖的上帝，是大权能佮信实的耶和华上帝，并且伊要应允，要伫安那处罚埃及人，救赎因脱离这个担当。定心个呐，得到真正的自由。兄弟姊妹，这就是出埃及的意义。出埃及，就是对这个受压迫的中间呐，得到真正的讨棒。在这个震动、劳役、极大的痛苦中间，
得到讨棒的意思。所以咱爱对压迫中得到讨棒，咱若想要对这压迫中是得到讨棒，咱就安怎？咱就要勇敢站起来，勇敢对这个迫害者讲 no。当咱勇敢为了咱家己人生直接来征战，上帝就必定会帮助咱，因为无战离安那离胜利的竞争，也无路口离得到的成功。所以为了美好的结局，咱也必须要付出真大的代价。所以上帝讲，我也要掠恁做我的百姓，我也要做恁的上帝。嘿，姊妹，这是以色列人还搁伫埃及地做奴才的时，上帝所对因讲应允的话。可见上帝甲咱的关系，绝对毋是建立伫咱有偌强大的背景，会讲社会地位的顶面。是建立伫上帝对咱的怜悯、对咱的疼痛甲慈悲，以及恩典的拣选。所以咱要感谢上帝，当咱还阁无捌上帝时，伊就已经大心捌咱，并且拣选咱诚侪伊的儿女。兄姊妹，如果你若真清楚知影家己是被全能的上帝所拣选，做伊的儿女。如果你若相信你家己一生一世，拢有上帝听你、陪伴你的这个事实，那你无论你伫生活上、伫信仰上，无论拄到任何的困难、阻碍，也拢袂安怎，袂灰心失志失败，因为上帝听，甲你三角地地，就是你的底气，也是你的安全感。兄弟姊妹。人会软弱，人会失败，人也会失约。毋管咱偌尔啊真诚，偌尔啊认真，会想要遵守承诺，总是有时咱也是安那无法度做会到。总是咱感谢上帝，伊是守约施慈爱的上帝，伊总是守信，就是咱容易直接违背了甲伊的约。总是，伊也是信实守约的上帝，将对上帝良善甲信实守约的人物，要帮助咱的信心，特别咱甲上帝建立这个亲密的关系的起助，也帮助咱会当好好伫遮过咱所应该过的生活。所以2024年，新的一年已经来到。咱只求上帝帮助咱，更较丰盛富裕的人物伊，倘互咱会当更较安安倚靠伊信赖伊军队伫伊的骹步，来领受伊所要应允，要安要来享受互咱即个丰盛、佮柔美、甲美的水地、甲产业。伊咱来知影，咱的上帝是安永远守约守信。是阮人民的上帝，伊要赏赐咱伫一生一世中间，互咱是丰盛甲富裕。这是对咱的信仰中所要起造甲建立的信。咱若无种信心，无种期待甲毋望，有时咱伫即个大环境下，咱会常常受影响。其牧师已经看侪兄弟姊妹，侪受细汉甲大伫即个信仰的行大顶面，因所经验过，若无直接安然牵条即位通信靠信赖的上帝，因咧行的路是非常非常的坎坷，是安离开上帝骹步，到伫最后，不但家庭破裂，人甲人的关系破裂，甚至伊本身也伫沉沦甲灭亡，互咱会当直接持守。咱本身甲上帝的关系，互上帝这个约，甲咱三角地地。咱咧读这个10条诫命的时，我拢感觉上帝是对咱足疼。咱若犯罪，追求咱的罪到几代？几代？3、4代。但是要死互咱几代？1000代吼。这是上帝真正对咱的疼，咱会记哩。毋望上帝当帮助咱，
坚固咱伫这新的一年，咱甲伊建立更较亲密的关系，特别日子甲上帝搁定心誓约，互咱会当甲上帝搁较有亲密，互上帝甲咱三较伫地，咱三个同心来祈祷。主愿上咱感谢你，我一摆对你的话伫遮三开始，主愿知你听阮，你拣选阮，正如阮有时伫这世上的生活甲工作顶面，阮常常因为无闲，常常为着阮家己的代志，阮伫遮袂记得你，阮伫遮也甲你愈离愈远。正如阮知上帝你是听阮的，你常常互阮谨记阮甲你中间有即个约的关系。你伫遮施恩怜悯，你也期待阮会当得到丰盛甲富有。所以，阮有时为着世间的代志，阮伫遐拼命、拍拼、努力的时，在伫苦难中，阮想要用家己的气力、用家己的能力、用家己的聪明甲智慧，伫遮来进展遮的工作。正如阮有时所受的苦难、艰难、失志、累志，也常常伫阮的生命中、生活内面，伫遮来体验。当阮搁再一摆来记你上帝对阮的听，你甲阮的誓约，你遮所要祝福伫阮的，阮搁再一摆坚定徛在伫你面前。可你搁再一摆互阮更加明白你，晓悟伫你的真理，行踏伫你的真理中间。诚做你最大约的持守、坚固甲宣讲者，互更较侪人为看见阮来明白你，互更较侪人为看见阮来归伫你的名。当我再一摆将阮本身完全献上摆咧伫你的面前，阮的祈祷拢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